哦哟哟，这量一地是安怎算？量是偌大地？啊？偌大地5平。？5平啊？嘿。5平到底5平呀，看迄一块牌仔额安尼。哦。一块牌仔额5平。嘿，一块牌仔额。哦，一块牌仔额安尼这是敢你租的嘛吼？阮算讲这是市政府的。啊，市政府的哦。阮这咧用认粮，啊，所以每个月收200块的清洁费。哦，一个月200。嘿。啊，即马一期你就是你讲几平？5平200块。嘿，5平200块。啊，即马签约就是半年一签。哦，半年一签啊。嘿，半年一签。啊，六个月安尼。这是啥物味啊？啊？有机肥加西味吼。无，这有机肥的迄个味。哦，有机肥的味呢。哦，啊，较毋是农药较要紧啊。无啦，这绝对袂使。哦，有机的袂使农药。一种鸟仔屎的味啊。嘿，伊这就是迄个有机肥。哦，有机肥啊，安尼我放伊顶悬啊。开始签啊。迄个有机肥。一个月200，啊半当签一届。啊，得清字就对啦。清字。清字5平啦。吼，半当的清字就会当种到欢喜解啊。啊，5平草到底？5平吼，你话即块牌啊。哦，牌啊哩，哦，牌啊之间。安尼就5平。哦，安尼就有5平啊，即2、3、4、5块榻榻米有。哦。有5块榻榻米。到伊到20安尼5平就对。哦，拢有影记编号的咧吼，嘿嘿嘿哦，巧啊，会晓安尼想。哦，安尼做起来真。真用心，真用心。这个哦。这总共6分地，差200几。哦，安尼这个哦，啊，偌久开始？偌久开始？不管时拢会使。哦，安尼哦，啊开始啊呢？嘿，开始啊！啊，阮是4月初2才有正式营业啦。好。嘿，啊，所以4月。当开始来登记。会啊，会使啊！你即摆要登记嘛会使。哦，啊，你才登记。哦。啊，看你什么时阵要登记。哦，好消息，好消息。几点？阮9点上班。9点到下晡几点？5点。哦，9点5点。啊，中昼迄1点钟嘛。嘿。啊，我哦。啊，拜六礼拜敢有？啊？拜六礼拜敢有咧哦？因为阮4月初2了后开始，每礼拜吼外口拢有迄个假日市集。哦。嘿。啊，楼顶。